姨呀、啊！啊！哥，还有我！你怎么跟陈皮叔一样，甩都甩不掉？来了来了，少说两句。昨天见到大爷，今天比你家肯定中了很多货。哎，老妹，你咋下手？不是你哥。真的，还有哥还在那吗？咱俩到了，替我住。好嘞。有鱼了。大爷，唐小英。哇，飞哥后面你看。有，往那点。哇，漂亮。哎，说了好几个也没鲶鱼呀。来，鲶鱼，等一下，慢慢来。罗非，哎。你看这条鲶鱼哦。哇！哎呀，太滑了！哇！哇！放头里，放头里，快点，快点！哇！站长，你看，哇，这个钩搞成这样，嗯，哎，这个钩的也太扁了。哎，鲶鱼，我看一下。哎呦，鲶鱼，鲶鱼踩到了。嗯，是我们陈仓师姐好运常来，拜拜。往那边。站长，你干嘛？没有厕所啊？哎，大家拿瓶子来动。咋的？中鱼了！啊！哥，你们小心点！哎，你跑！哇！漂亮！哇！鱼！哇！鱼！拿到我的手了！哇！这么大！哇！哇！长脚鱼，意思，我们做完了，飞哥，把瓶子收回去。好。好了，可以回家了。走，我开船。站长，你把这小的车子煮了，我放进一屋，下午把大鲶带出去摆摊。好。